我们至今仍不知道那天到底是哪个鬼闲着无聊去掏了鸟窝。众所周知，鬼杀队每人都有一只宋鸦，因为善意听力太过敏锐，所以主公特意给他安排了一只不会说话，只会啾啾叫的麻雀啾太郎。カラス？これスズメじゃね？虽然它只是只麻雀，但却会在善意害怕的时候鼓励他。蜘蛛山那次也是鸠太郎给忍带的路，才能及时救下善意。不会说话的他为此费了很大功夫。后来才知道，鸠太郎之所以加入鬼杀队，是因为他的家人遭到了鬼的杀害，自己虽然无法斩鬼，却盼着能为大家出一份力，这才自愿担任信鸟的角色。脑补一下，某只鬼因为太弱了，连普通人都打不过，只能窝窝囊囊爬树掏鸟窝，结果鸟窝没先明白还漏了一只。果然无惨的员工培训还是得加强。